用铁丝把他琵琶骨穿了。啊，别，哎，有话好。你要穿他琵琶骨啊？好，有话。对呀，我就当着你的面给他穿。有话。您听我给你讲讲，这簪子哪儿好？对呀，你给我讲讲看。哎，你看，就别动！你们再乱动乱说，我就把他右琵琶骨也给穿了。2个琵琶骨一废，你这辈子什么都干不了了，懂了吗？懂了你就点点头。哎呦，我的天，那是我的刀啊！现在怎么说，老大？你个臭婆娘，你今天就是伤了我也没用。我曹帮上下几十万个弟子，拿唾沫都能淹死你。你们江湖好汉就是拿唾沫杀人的是吗？我。桂老大，桂老大，兄弟们，哎，我闺女思妇心切，我们做错了。这个事儿，我回去以后多找几个老前辈，当着面把这话叫开了。认错道歉都在我身上。你跟他们废什么话？他们就是一帮臭贼。你骂谁是臭贼？哎，他是谁呀？什么？他是谁？苏小姐，她是谁？啊，我之前跟你说了，放战俘的那个苏小姐嘛。你骗人！没有啊，真的。你不是说你永远不见她吗？你怎么又去找她？有本事吗？不是，我不是说你没本事，你也可以救我。我担心你们的安危啊。江湖事，江湖了嘛。江湖的事我不懂是吗？还是你觉得我救不了你？我现在就把你脑袋割下来，信不信？不要冲动，不要激动！啊，这些话别在这儿说，别当着外人的面讲。我守了娘15日，娘醒了第一时间就找你。今儿你再不回去，我没法跟她说了。娘醒了。啊，醒了。辛苦了。不好意思，打断一下啊，丫头啊，你能不能把手稍微松一点？我这有点上不来气儿。闺女，要不这样，你们回去吧，回去接着吵啊，咱们这片就算结过了。结过了，行吗？不行吧？你为什么要绑他？女英雄，不要欺人太甚啊！老大，桂老大，贵客来拜。什么贵不贵客啊？哪儿又来什么贵客呀？这就是你带来的贵客？哟，你们可真热闹，演大戏呢。让开！老大，让开！让开！这刀放下吧，这玩意儿可没长眼睛。你个死丫头片子！爷这仇今天是跟你结定了。火气这么大呀，谈不了了是吗？谈个屁！奇耻大辱！谈不拢就不谈了，杀了他，我跟副帮主谈。我给你个台阶下，这个人是两江总督府要的，光棍斗不过势力，你不放他走，我马上离开。打开看看。两江总督私印，压不住你吗？民不和官斗，我是瞎了眼了。吴先生，
罪了，四爷，得罪了。魏老大，得罪了。顾大奶奶这是好刀法呀！看来以后看见拿刀的女人，我得躲远点。躲远点就有用吗？看你那灯。嚯，好准头！爹，您怎么样了？哎，你上哪儿去？我到前面忙去。前面没你要忙的事儿。金山寺的那老和尚说想办一个水陆大法会，我觉得这是好事儿，因为咱李家来到了两江地面上，也不能让他们说我们只是来赚钱，给死去的人念念经、烧烧纸，让活着的人感激。我觉得这笔买卖做得值。钱花的确实有点多最近，但是我在跟古平原争，一旦我赢了，你觉得打败了古平原，你就能赢吗？爹，孩儿要是做错了，您就跟我直接说。王道无非就是人情。古平原犯私盐，两江总督能不知道吗？能坐视看着你把所有的盐场都拿过去，当一个不戴帽子的江南王吗？他们不可能允许你这件事情做成。我是收了全部的盐场和盐铺，可我没想要那么多。你不能一分钱都不留啊！有两江总督府在这撑着，古平原倒不了。爹，您是觉得我赢不了古平原？你赢不了两江，更赢不了朝廷。生意没怎么做错。你刚才真的吓坏我了。想有多事儿？没有，不是说了吗？担心你的安危。我还担心你的安危呢。我媳妇儿英姿飒爽，雷霆刀法，盖世无双。以后行走江湖，谁不敢给你古大奶奶三分薄面？你说的确实是事实，但少给我灌迷魂汤。刚才要不是苏小姐及时赶到，真不知道这戏怎么唱下去。再说一遍，就算那姓苏的不来，我也能救你出来。哎，我本来以为你刚才是故意吃醋，是想拖延时间，是这样吗？我就是故意吃醋呀！你以为我会真的吃他的醋呀？还是你以为人家会看上你啊？没有，我怕你看不上我。仓里那位，你不去跟人说说话？那你陪我去啊，单独去见他，我怕我腿软。你少来，你自己去。跟人感谢一下。苏小姐，我方便进来吗？请吧。多谢苏小姐施以援手。我走的时候，魏凌非让我带上两江总督步堂私人应押，你要谢得谢他。若不是被逼至此，
我也不想麻烦他们的。你在帮他们办事儿，护住两江盐场不被李家吞了。他们不怕麻烦你，你怕什么？我怕我回不了徽州啊。两淮盐场相争，我看李清是个必败的局。你此番功劳不小，再过几年，想必就是江南最大的财生爷了。一个小小徽州，回去干什么？种地卖茶吗？我是明知不可为而为之。我去太年轻，把做生意这事儿想简单了。当时还有一颗求道之心，觉得做生意可以惠及天下，济人于贫困，救人于危难。但慢慢的，眼界开了，这颗心就没了。如何讲？反观我们自己，不是在争权，就是在内斗，不知世界大事，一味坐井观天，连我自己也是如此。小道可以谋身，大道可以谋国。要是真的能为这个国家做点什么，我不会在乎个人安危的。我知道这话有点狂妄了，惹您见笑。古先生，有访客。古大爷，请。我同你一起吧，曹帮的人花样很多，我怕你吃烂亏。是李清兄，不妨事。那，你一切小心。我从病中刚醒，身子弱，我就不起来了。啊，我听李清说了，您安坐，有什么吩咐啊？在宁古塔待久的人，多多少少都会有些变化。那个地方天罡地煞都聚齐了，你毫发未损地逃了出来，还没把自己弄丢。那里确实是恶鬼扎堆，不然何至于舍了命也要逃出来？不过越是在那种地方，越是明白良善之可贵。凭什么在狼群里，就一定要把自己也变成狼啊？我听说你跟曹帮惹了麻烦，这不是好事。即使有苏小姐帮你硬硬的解开了，但是也没用。你在水上反言，曹帮都不用出面，只需要沿途举报。两江总督的手再长，他还能越得过去两江吗？这是一步死棋。我经商多年，有些话你也是要该听一听。天底下最糟糕的事情，就是打价格战，没有一方能赢，两败俱伤。这是一个不死不休的局，不要再继续下去了。这样吧，曹帮欠我一个情分，我出面帮你把恩怨了了。你退出战局，两江总督那儿，我去帮你说。照理说您是前辈，不该驳您，但这件事儿确实答应不了，请见谅。你不明白啊，你就是两江衙门的一个棋子。他们真的会关心两淮的民生吗？一旦危局过去，你就是那个弃子。我也实话告诉你，瑞林在两江地面上一直在耍手段，他要到军机处当首辅。两江就是他的一个跳板，你就是那个跳板上的木楔子。我知道，你不知道。只要有人给衙门投一个折子，说你以
官家的身份贩卖私盐，那朝廷立马差人就把你锁了。我看到时候谁来帮你？你贩的私盐量太大，没人敢担的。往重里说，连坐3代；轻里说，还会把你送回宁国塔。你有多大本事，还能从那儿跑出来几回？你的麻烦我帮你解决，你呀，带着老娘回老家安居，啊。我和你非亲非故，对吧？对。在山西的时候，我坏过你的事儿；在京师，我大闹你的万茶大会；在上海，我坏了您卖茶的规矩；如今在两淮，我们又是竞价关系。我知道我自己是枚棋子，我也知道你动动小指头就能把我捏成灰。你要是想害我，我不知道死多少次了。但你为什么没有那么做呢？你别跟我说什么赏识、信任，我不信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误伤其类，我不想毁了你。你跟我是一类人，比起李沁，你更像我。以你的手段、心机，到了我这个年龄，那还了得吗？我把话挑明了说，你的麻烦，我一力承担。带上你的弟弟、老娘、媳妇回安贵老家。你不是喜欢种茶吗？种。喜欢读书，读，过你想要的生活。等我死了之后，你再出山，这个天下都是你的。别人说我是李半城，我看啊，以你的成就，将来会远远地超过我。广发，老爷，给曹帮的信发出去了吗？发出去了。那几个老头子说，不知道古先生亲贵身份，要亲自上门赔罪。啊。天下巨商我也见多了，只有你，刚才差点把我给骗了。果然是一方领袖啊，佩服啊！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说到底，你是半官半商。爷爷交到你手中，那跟之前有什么分别呢？你可以在外面帮六王爷做生意，你还可以把两江总督送到军机处，做首辅大臣，而我呢，我只是一介平民百姓啊。我在争什么？我争的无非是个天下盐商可以平权，盐农可以自由买卖。天下一家独大的时候，老百姓的日子不会好过。瑞麟跟我说，他要借着这场战争，把两淮盐业还给两淮人，交还给两淮盐业工会175个商人手中，让他们共同管理。我不介意做棋子，因为我认他这句话，我认这个理，所以我心甘情愿地帮他办事，就这么简单。告辞。你想还回宁国塔吗？做任何事都是有风险的，难道我挖个坑，自己躲起来？你的罪是连坐3代，你的娘已经够苦的了。你即使想死，也要等到他过世之后。为人子一点孝心都没有了吗？我话一至此，听不听由你。
真消气啊！给曹刚写封信，就说所有今天结思源的弟子，不分辈分，都发个誓，绝不泄露。看看他思源那边还有什么麻烦，一并都帮着解决。是，老爷。那少爷那边，娘，娘，我一回来就听说您醒了。我也是刚醒。这纺车从哪儿来的？我让玉儿帮我寻的，大概是太久不干活了，显出毛病来了。有心事啊？你这怎么之前睡了那么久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大夫是怎么说的？大夫他也没说出什么。哥，那李家公子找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这么有闲工夫啊？我给你带了点上好的灵芝，听说你娘醒了，灵芝粉最是安神。谢谢了。你就给我开个价，咱俩别这么斗下去了。我不想和你做敌人。我可不是你的敌人。咱俩现在都是过河的卒子，怎么退？往哪里退？那斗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呢？两江总督府不可能把两淮的盐场全部交给你们李家。你现在不是在和我斗，是在和整个官府斗。往大了说，你是在跟整个朝廷斗。你赢得了吗？如果我能赢，起码两淮的盐业我说了算。咱俩现在这么烧钱烧下去，没有任何意义啊！你就让我一口吃下去不行吗？你太贪婪了。贪婪有什么错？咱们是商人呀。那有些道理，我小时候读书的时候我就明白。这些话我也懒得跟你磨叽。来，写上你要捐多少钱。我要在金山寺助捐一个水陆大法会，给江南7省的亡灵祈福。掏钱吧你。怎么脾气还越来越大了？哎，对了，你爹身体怎么样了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你等等，咱俩还是一起去一下两江衙门吧。有些事情，当面说清楚比较好。我这么跟你说，现在对于做盐，我没什么兴趣了。把你们李家收到的盐田一半交出来，和两江总督府平分。我可以马上回安徽去种茶。
我把家里能挣钱的铺子关了一半，把能得罪的人都得罪了，我再把盐业交出去一半，你觉得我好笑吗？你是跟我开玩笑呢，还是要看我笑话呀？李钦，我不是你敌人。可笑吧？学生我以前在山西也干过当铺，依我看，那些老朝奉的一手算盘功夫，也不如大人你如此经手啊。哎呦，他们一天才算多少账？我现在是管着2个省老百姓的肚子呀，当官的口袋不算不行啊。大人，这印信完璧归还，多谢大人相救之恩。我就是不救，他们也不能说什么。我就是想让那个姓李的小子知道，在这两江地面上搞事儿，是不是应该先问问我呀？给大人告罪。私盐的事儿就停了吧。要是传出去，让人知道两江总督府的人和贩私盐的有关系，那岂不成了天大的笑话？笑话！要是传出去，让人知道了，两江最大的盐业从我手里丢了，那才是天大的笑话。你不用担心，下一回我用官船帮你运啊！不用，大人，价格战咱们就别再打下去了。虽然说对官府没什么伤害，但是李家为此也卖了一半挣钱的铺子了，似乎是时候可以说服他了。你说服了吗？我没有。这天底下最难除的就是一个贪字。台院里面请。有劳师傅了。我觉得只拿一半盐场也不错，你斗不过两江总督府。爹，咱卖了那么多铺子，投了那么多银子，到这个时候您劝我放手啊？行了，在菩萨面前不要说那些带有铜臭气的话。爹，菩萨没有十方供养，他也成不了菩萨。您刚才说那话，我实在不明白什么意思。您要真怕了，我听您的，我现在就上两江总督府，我上那儿磕头认错去。但是我不懂您为什么这么怕呀？您到底怕什么？顾先生，你好吗？你死就死了吧，你为什么要折腾孩子啊？你就算是回来，你杀了我，你也没有必要祸害他。爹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哪有不还的债呀？没人要你的债，全当你在京师死了。我一个人把2个孩子抚养大，大的读书好，他要去京师求功名。临走的时候，他还跟我说，他说他要去寻你的尸骨埋葬。我送他的时候，我莫名的担心，我喘不上气来，因为我不知道我自己在担心什么。现下我知道了，
什么他咆哮考场，都是你的局。娘，他是……好好看一眼，这就是你死掉了20年的爹。他上辈子姓谷。老太太，老太太，我爹他姓李啊，他是城南的李家公子。我娘说他是家道中落入赘来的，爹，是不是呀？所以说，当年在客场上害我的人是你。知道你来京师了，担心你要是真考上，这出戏就唱不下去了。我换了个身份，要再世投胎做人，血肉分离是人家的要求。认错人了，他怎么可能是我爹呢？我爹在去考科举的路上已经死了，如今尸骨无存，而他只不过是一个下坠有钱人家的糟老头子，怎么可能是我爹呢？娘，外面风大，别在这儿待了，我带您回去。我陪你回去。慢点。娘，稳住步子，不怕，有二子在，二子陪着你。爹，娘啊，喝口茶吧。你要相信我说的。我也相信你，但那不是真的。娘啊，我给您算笔账了。人生不过70年，10年懵懂，10年老弱，这就剩50了。天黑睡觉，真正清醒的时候，最多25年。要再遇上个病啊灾啊，东奔西跑，伤心若狂，真正留给我们开心的日子还有多久啊？何苦为了那些烦恼，再委屈自己呢？刚才你说他不是你爹的时候，我心里的这块石头就已经搬走了。有你，有老二，有玉儿。有这么多的人，应该讲，我过的是好日子。咱们过的自然是好日子。
多少人家还羡慕不来呢。所以，我不要自欺欺人。几十年的心事，都到了这般岁数，我总可以放下了。去看看吧，跟他讲，我放下了，让他好自为之吧。对了，您就应该这么想。没事，没事。月儿，你照顾娘吃点东西，我去看看，看看他们走了没。你来干嘛？你爹呢？你快走，我们不认识你。让他进来吧。你头发呢？我求这儿的方丈帮我剃度，3000烦恼丝，去了也就去了。余生在这吃斋念佛，忏悔罪过。连你这个儿子也不要了。我这一生过去了。是啊，都过去了。后半生留在这儿，吃斋念佛，反正有菩萨保佑。不管之前做了多少造孽的事儿，都不会遭报应。你这笔账算得挺好啊。郭平原，你是来这看笑话的？你以为我想来啊？我娘让我来带句话。这件事儿，她已经放下了。她希望你可以好好活，自己放过自己。你别在这卖弄口舌，这儿还轮不到你说话。我还有一句，就算这满天神佛都可以原谅你，你原谅得了你自己吗？刘布，你不知道我经历了什么，兵荒马乱，没进考场就被抢得干干净净，病倒在荒野之外，染上10亿，觉得穷如命如草芥，病死了被野狗吃，埋在路上被蝼蚁吃，心灰意冷，直到遇到你娘。李家小姐那时还没出嫁，家务难定，偌大的生意在她自己手里。我跟她做了生平第1次生意，改名换姓，抛妻弃子，像个生来就有钱的人一样，再活一世。
我想你们也不会不动心啊！我把我的灵魂卖了，祖宗也卖了。儿子，你生而富贵，这些都是我给你的，是我拿自己还给你的。这天底下所有人都可以嘲笑我、咒骂我，但是你不能。我那时候就想，就算堕入地狱，永世不出，也不能穷下去。我那时候就想，就算堕入地狱，永世不出，也不能穷下去。你跟我说，你娘原谅我了，那我可怜你。爹，爹，爹，你要是不愿意在这儿待，你也下山去吧。爹，我们一起下山吧。您不用在乎这些事儿。爹，您看。你和我，咱不是好好的吗？姓谷的那个混蛋和那疯婆子，咱们根本就不认识呀。他就是一个宁古塔的流放犯，一个种茶的泥腿子。您是李百万呀，您是爹。您是富家天下的经商魁首，您是朝廷倚重的红顶子的商人，爹，您把这些都忘了，您就是我一个人的爹，行吗，爹？咱们下山吧。欲之为善，岂可在乎？我不让你跟这姓谷的交往，你明白什么意思了吧？孩子，你聪明是聪明，好胜心太强。
我留下的这些家产，足够你富裕一生。不要做生意，回京师去，随便干点什么都行。爹，您是让我自个儿回去？我现在没有力气迈出这个门了。来到这里，在这个时候，是天意。我会死在这儿，世世轮回，变成地间的泥巴，还债。补偿，赎罪。当年在课场上害我的人，是你。知道你来京师了，担心你要是真考上，岳仲旭就唱不下去了。你就是觉得我争不过顾平安，你小瞧我。我跟您打个赌，我跟他在生意场上公平的对打。等我把他踩在脚底下，让他一家人都消失的时候，我来接你。大人，我来跟你做个生意。我就一小商人，哪敢和您做生意？您这是说玩笑话。是我开你的玩笑啊，还是你开我的玩笑啊？我听说你爹归隐出家了，现在你做主。这样吧，你们家在盐场上花了多少钱，2江如数赔给你，你回京城吧。大人，当初是您请我们来的，这票号也是你请我们李家开的，
李家在两江地面上投了这么多的钱，你一句回去吧，我们就得乖乖的回去吗？李家的生意也不全是自己个儿的，要想动，您也得先问问旁人。少拿这些大帽子吓唬我。不错，我知道你们李家有六王爷的股本，但是涉及两江民生、朝廷赋税，就是王爷在这儿，我怕他也保不了你。哦，我再提醒你一句，我请的是你爹，可不是你这个小东西。树倒猢狲散，没了你爹，六王爷还能护着你吗？至于两江的生意嘛，跟你们李家没什么关系。既然你爹归隐了，你也就回去吧。啊，好，对了，这套《四库全书》送给你，回去好好的读书明理，什么时候知道怎么做人了，再出来啊。听明白了没有啊？大人，那照您这么说，之前的赌约都不作数了。你还真以为你会赢啊？要不你来看看账？那是因为有你们两江总督府在背后撑着古平原，隐暗专卖，那是已经过时的制度。现在还说什么私盐不私盐的话？你要不服也没关系，马上就到了赌赛之期了。你要是输了，就赶紧走吧。啊，别忘了把股权给我留下，别在这丢人。大人回府。这个李沁啊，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他居然派人到我的盐铺来挖人，而且已经挖走了几个干熟的伙计，说是给的钱高出1倍。你说天底下哪有这么做生意的？就没这么干的事儿！我这里才得挖。楚老伯啊，现在全国最大的产盐区都有哪几个？全国最大的产盐区有5个：长芦盐区，在乐亭、唐海和塘沽等县区；奉天盐区，那是关外最大的产盐地，但是交通不太方便；还有就是莱州湾产盐区，在山东沿海，那是当年姜太公的封地，也是当年武王灭商之后的齐国旧地；还有就是咱们两淮的盐区。再有就是四川富顺的井盐区，我们铺子现在卖的这个盐，就是两淮和井盐掺在一起的。要是论起味道来，井盐那是略胜一筹。其实我现在有一些不算成熟的想法，还请各位前辈多多教我。我在想啊，人吃盐总得有个量吧，总不能说1日3餐以盐为食。咱们现在的盐铺已经够多了，多开一间，无非多分走一些利润，实在不是明智之举，不值得这样做。问题是姓李的都已经打上门来了，他仗着资金雄厚，你开一家，他在你旁边开2家，这便如何是好？难道还要降价吗？降打价格战那也是无奈之举，再打下去的话，大家都得赔个干干净净，那就不叫做生意。那纯粹是赌气。况且，我也拼不了多久了。哎呀，弄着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娘，再让你儿子给我买就行。玉儿，我来吧。娘还是不肯喝。娘啊，我托人从江宁府给你带了鹅油膏回来，咱们先喝药，喝完药吃膏。我又不是小孩子，你何须哄我？你心里要有什么不痛快，就说与我听。但是这药咱得喝呀。妈妈，扶我起来，让我坐一会儿。
脸色怎么那么差？你傻了？最近事儿太多了。老二骂我了，说我就不应该带你从家里出来，这样反而是害了你。我想想，他说的也有道理。当年要不是我执意上京赶考，根本不会发生这么多事儿。你做得了主吗？也没有哪个神仙告诉我们啊，到底应该怎么做。我要是知道他一去不回了，那我当初不该让他去，不就没事儿了吗？那现在说这些不是没用了吗？这都是命。就算真的有命这个东西，我也要和他争一争。娘啊，您可得好好的活着，将来还要等着抱孙子、抱孙女，还有好长好长的以后呢。你可不能撒手啊！你跟我说句实话，是不是希望那个人回来看看你？如果是的话，你甭管我心里怎么想，我可以去求他，我可以去给他下跪，去给他磕头，只要你开心，我怎么样都可以。要他回来做什么？我就是这一辈子，我心里面老记挂着一件事情。我不知道他是死是活，他死在哪里？他的尸骨有没有被风吹着、雨淋着？结果你也看见了，人家活得好好的，连信都改了。我这不是被人开了一个大玩笑吗？老大，我这口气吐出来了，我心里面也空落落的了。要是治不好的，就让我这样待着。不行，你不能这么想。那个人改了姓，他连姓也改了。你要等的那个人，在去赶考的路上已经死了，他现在就是一个死人，但我们还好好的活着呢。我们不能让一个死人欺负到头上来吧？是不是？老二，哎，你跟我较哪门子劲呢？这2天帮我好好照顾老娘，我出趟远门。你去哪儿啊？我去趟金山寺。你是要找他回来啊，还是认贼作父啊？可惜晚了，人家有儿子。你古平原算哪个山上的猴？你以为躲起来就没事了？从前的事情看够了，
后的事情我也不想看。孩子，别叫我孩子。你孩子在山下呢。看到你这么孝顺，我心里很欣慰。那天见到你娘，我就知道了，这个梦该醒了，这个梦装不下去了。这么说什么意思？什么都不想管了是吗？你之前如何害我的，我不想跟你计较。但如今我娘命悬一线，她连药都不肯喝了。做儿女的不知道该怎么劝她。我只希望你可以去看看她，哪怕说1、2句，让她宽心的话，好让她活下去。你娘她怎么讲？她说她终于见到你了，心愿了了，这口活人气儿提不上来了。我跟她讲什么？我该怎么讲？是啊，你好像从来没有为你曾经做过的事情而后悔过。你脸皮真够厚的。我跟我娘说，你不用等他了，他早就已经死了，早在去京城赶考的路上就已经死了。他人死了，心变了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说得好。既然如此，那我祝大师你长命百岁，早登极乐。顾施主，顾谭月，施主。怎么了？子敬，他
怎么死的？服毒，他的药随身带着。是他让你来喊我的。他说给你个交代。阿弥陀佛。